哎，我们今天来到这个斜坡，你知道这斜坡叫什么吗？克难波。对，我们今天要来吃这个克难波手工蛋饼。今天我们点了一份起司蛋饼，起司加了非常多，而且还会牵丝哦。另外点了一份控肉酸菜的蛋饼。好，我们这个是起司的，我们先来吃吃看。然后秀太觉得就是这种东西一定只能胡椒或者是酱油，因为我没有只能胡椒，因为我觉得酱油会太咸。他是一个没有办法接受就是太过跳痛的人，我的话肯定会加一些奇怪的东西，什么巧克力之类的。会太咸啊。看可以拉多长，超长的，超夸张的。我站起来了。断了。好，秀太来试试看。那饼很酥哎。一定的啊。等一下我再来讲。哇，真的是超长的，超堪西的。其实不会过咸的，因为它的这个乳酪，就是我觉得是奶味比较重，而不是那种很咸很咸口味的那一种。然后再来是说，我刚刚就是在旁边观察老板。煎那个蛋饼，他超细心哎，他煎蛋饼跟煎牛排的细心程度是一样，他就是拿剪刀，然后把那个比较焦的部分就这样给他剪掉、挑掉、拿走，然后一半装盒之后，另外一半他要把另外一边煎，煎，对对对对，超细心。我刚刚本来要讲这个，然后被你讲走了，人家都觉得你比较厉害，这样子我很绕亏哎。哇，真的是超感谢，而且它那个里面乳酪那个很咸香的感觉很好。这个可以点，这个口味可以点。它的饼其实也蛮特别的。对啊，如果你想要吃披萨的人又找不到，就马上来吃这个，就可以得到这种早餐又有那种披萨的感觉。好像可以撒一点番茄什么的。对，还有番茄酱。我刚才想说奇怪，为什么要番茄酱？不是番茄酱，是番茄啦。加一点番茄，对不对？再来一点。你老板那个很忙，然后到时候这边又加了一堆什么番茄什么的。光会出主意，然后再来一点九层塔。它咬下去那个起司的味道，起司都讲这样子。我觉得啦，它的饼皮比较像那种什么。那种早餐店会出现的什么丹麦堡之类的那一种酥的感觉，对，比较不是那种粉浆类，当然不像粉浆类，然后也不是一般你在早餐店会吃到的那种蛋饼的口感。其实我觉得淡水蛮幸福的，就是可以吃到、各式各样的，就是手感的。因为我们在、比如说以前石牌，不以前都吃单体那个，那几十年前就是手感的。然后后来就是里面有一些地方是有手感的，可是真的就很少啦，就是非常少。其他就是那种直接做好，现在它就是现擀的这样子。那怎么样？很挂包的感觉。它里面有加花生粉吗？没有。等一下问老板说有，你就惨了。老板在后面说：“你不要讲，你不要乱讲，剪掉。”没有加花生粉啊。我们今天点的是那个控肉酸菜的，然后他原本是用控肉，但他后来有把它改良成那个梅花肉，因为他说客人啊说，太油了，就是油花太多了这样子啊。然后所以这个是他这个部分比较油的地方，不然你其实看其他地方。就是梅花肉的部分，然后这个地方是边边角角的那个，像烤肉这样子。对对对对对对。好，因为我们现在都是原味的嘛，其实我们要开始加一点味道，因为先从原味试试看。然后他是建议我们可以用酱油，这个里面感觉有一点点，蒜头吗？我来吃那个肉的地方啊。它的酱就是台南的吗？有甜味的哦。然后甜味的那种蒜酱。哎，这个酱好吃耶。我来加一下这个他自己炒的辣椒。哇哦！好，我要弄旁边一点，不然等一下你都不能吃了。我现在戴着口罩，我等一下来闻闻看。我来加一下这个自己炒的辣椒。有那个香味哦。很香哎，然后有些辣椒是有点蛮咸的，它不会，它是香味很浓的那一种，香味很香的那种辣椒，
他这边蛋饼的特点就是，其实他老板有在攒那个，这就是在节制他那个用油量，因为大部分人然后我们慢慢就是注重健康，他不会用这么多的油，然后所以呢，他就会一点点一点点去加油，然后尽量让他在不要油，然后跟酥的中间去取得一个平衡，对，然后他的蛋饼的分量非常大，真的是一份会很饱的那一种。应该说像我啊，吃两份就会很饱了，因为我平常都是两三人份的那个食量嘛。你有没有看到他便当可以吃两人份、三人份？随便就可以吃两三个，随便就可以吃两三个。大家应该是正常来说一份就会很饱了。嗯，好，其实他这个蛋饼啊，饼皮其实是很出色的，但是像我平常是不太吃那种有加料的啦，那我今天想说特别来吃一些有加料的蛋饼，不然其实我觉得我应该会比较推荐原味的蛋饼，因为原味蛋饼啊吃到它那个饼皮的用心，因为这是手感的这样子，然后加上这个蛋的香气这样子，所以这样的话我会推荐里面有一些蔬菜类的啊，比如说是像酸菜的我就觉得会比较好吃，然后如果它像说烤肉酱培根我觉得应该会不错，因为我们饼是干的，然后我们也是这样子、对，所以我这两个比较起来的话我比较喜欢吃酸菜的，那你呢？我本来就比较喜欢吃卤肉丝这种口味啦、所以就各有所好、对，没错，但是我认同你讲的，其实我平常点早餐店蛋饼我也是只点原味的，对对对对对对对，所以呢大家就可以试试看，对，之后我是可以试试看原味的，试试看，没错，煎得非常认真，我很想要请他帮我煎什么鸡腿排之类，一定会煎得超赞的不要你看这个样子、不要滥用老板负担，对好吃好吃好吃哦，我们来这边总结一下哈，其实这间店为什么叫克难坡，就是因为说这一条路啊，原本就是一个草地，就是几百年前，对不对？几十年前，哦，六七十年前都是这样。那时候学生啊，就是没有地方可以走下来，怎么办？那他们的祖先就是这个蛋饼的老板啊，他们祖先这边就啊想说。给他们开一条路这样子，就是学校说啊，可不可以给他们就放开这个路？那之前也有惹到一些争议，说这边其实还有一些争执，所以要缴一些钱，也是学校那边，愿意缴。对对对，也可能在退第一次也不是学校，那后来他们想想说算了，没关系，就是继续做。他们又缴了，然后对，还是让大家走。所以其实我们在淡水这地方有非常多的故事，不管东西是不是最好吃的或什么的，但我们。最有就是感人对啊，就是其实人情味是非常够的，对，所以我很特别佩服这样的事情。好，我们今天先介绍到这边啊，那大家多来捧场，这个蛋饼真的好吃，大家拜拜。念蛋大学生应该都知道这条路啦哈，这我也走过，对啊。退一下老板的水族馆啊，有卖鱼哦。
酱、油膏、番茄酱、胡椒、辣椒酱。还模糊掉了这样。用梅花肉比较重，可能一般都太油，虽然说都太油。